这个是在2月26号的时候，是由索马利兰的外交部长跟我个人在台北宾馆签订两国的议定书。索马利兰总统比希已任命一名代表驻台，台湾政府也已在索马利兰成立办公室，正与索马利兰进行技术合作。索马利兰位于非洲之角，是国际重要渔场，也拥有丰富石油跟天然气等矿产资源，多家国际油矿公司都进驻探勘。而台湾从2009年开始和索马利兰逐步建立良好互动关系，双方将在提升海事安全、医卫、教育等领域展开合作。我方的这些提供协助的项目包括蔬果进口替代计划、孕产妇及婴幼儿保健计划和电子公文以及档案管理计划。那我相信这些对索国来讲是非常重要的。索国他们的矿藏资源是相当的丰富，那在这方面或许我们跟他们的这个代表处关系建立之后，对于双方彼此互利互惠的这种关系会有所提升。外交部表示，索马利兰自1991年宣布独立以来，已经进行3次总统大选，政治情势稳定。尽管台湾国际处境艰难，但不会因此退缩，会持续深化与国际间理念相近国家的实质关系。原视新闻，朱古已故台北市采访报道。